欢迎收看北京34岁已婚有娃的全职妈妈做个招牌番茄牛腩带娃在站咳嗽的一天真实日常。今儿可真是给我累得不行了。早上好啊，家人们，今儿个周一，昨儿夜里这小孩没咳嗽，我把他被子都换新的了，就想看看到底是哪儿的问题。前天晚上好像又咳嗽来着，我都已经记不清楚了。这两天有家人陆续跟我分享了一些孩子咳嗽的经验，非常感谢大家。回来超市买了西红柿，到家直接做早饭，还是这个零蔗糖的全麦卷饼，搭配一个鸡蛋快手早餐。咖啡今儿自制了一个杨梅美式，杨梅汁加黑咖加水稀释一下，冰冰爽爽，太舒服了这一口。今儿北京这天儿真热呀，早上就出门一趟，回来又一身汗。这两天还有家人跟我说开空调可能也会刺激孩子的呼吸道，咱真别说，就为这个我白天黑夜的一直到现在都没敢开一次空调呢，就怕那小孩有反应。吃完饭先把牛肉焯个水，大火烧开撇去浮沫，然后捞出来用热水冲洗2遍。这肉是周五我妈给我拿过来的，其实我一点也不太想炖，太热了也没胃口，但是都解冻了，不炖肉就浪费了。炖完溜做牛肉面吧，现在这厨房就不能一直待着，做一会儿就得出来凉快，不进厨房觉得家里真热，从厨房一出来，好家伙，这屋里真凉快。西红柿我用了3个，洗干净切成小块，西红柿挑那种软一点的啊，要不太酸了，先下2/3，留一点最后放，这样味道更浓郁。调料我一般就生抽老抽先调个底味，然后把这些东西加进去，翻炒匀了，我又加了2块小冰糖中和一下酸味，加盐，然后转移到高压锅里，加开水，一般和肉齐平就行。我多加个点呀，为了留着做牛肉面。高压锅我通常都选豆筋提模式，口感稍微软烂一点，炖上就不着急了，把刚蘸的锅碗瓢盆都刷出来，赶紧离开这大火炉子。今儿下午带他去儿童医院，不是抢了个号吗？带着上次做的过敏原的检查和肺功能的检查，先拿出来放门口，省得下午又忘了。又翻了一遍家里的药箱子，大概看看他还有什么药。不行啊，这天稍微动一下一身汗，今儿无论多晚也得让大哥回来把空调清理。据说今儿体感有40度呢，高温预警了都。妈爷子，这还没入伏呢，夏天可咋过呀？这个削皮刀我怎么觉得那么不好用呢？还是因为没用顺手啊？老怕削着手指头不敢使劲儿。一家那个工作人员还跟我说这是升级版，比老款的好使，我肯定是被忽悠了。牛肉好啦，一打开就巨香，给他们都转移到锅里，加入土豆跟刚才剩下的西红柿，再咕嘟个10来分钟，等土豆软了，大功告成了。不好意思，是不是又成功的馋到你们了？时间到，可以尝尝咸淡，不够咸的再加点盐。今儿也没蒸饭，给自己热了张卷饼，齐活。这饭做好，我起码晾了有20分钟，天太热，吃不进嘴里去。牛肉超级软烂，酸酸甜甜，入口就化，老好吃了。就是我这点饭量啊，就有点不给力了。吃完收拾完，穿衣服出门，跟老师约的是下午2点半接他，正好他们午觉睡醒了起来，出门还是忘了拿东西了，幸亏走得不远，折回来跑了2趟。这一出门，我的天，外面跟下火似的，暴晒而且巨热，我就走这2步就感觉要烤化了，一身的汗。接上他上车，我都成大红脸了，空调直接顶头开，一点不带犹豫的，导航半小时不堵车，跟我爸约了医院附近集合，他帮我把车开走，这样就不用排队等停车位了。然后完事再来接我俩，到医院3点出头刚刚好。上2楼先取号，门口看着人不多，没想到这里面巴巴的人也不少，等了也就5分钟吧，到我们了。进去大白看了看之前的所有结果，我又描述了一下最近的症状，就2字儿，支气管哮喘。过敏的话应该也有，但是没必要查过敏源了，都已经是哮喘了，本身就会咳嗽。然后治疗就2个方案，一个是半年到1年的吸入激素，一个是半年左右的那个梦什么什么特的药，大家都不陌生吧？哪个我也不想选呀，但是大白说现在不严重，先吃1个月的药再来复查，要不严重啊就只能吸那个什么什么了，得先交钱拿东西撤吧，也没别的啥方法了。我这从医院出来心情就贼郁闷，之前检查北大那个大白说不是哮喘，这儿童医院的又说是，主要是这俩方案哪个我也不想选呀，一个影响生长发育，一个身边有活人生的例子，吃了那个梦什么什么特的药，副作用抽动加多动，这谁敢给吃啊，愁死我了。这小孩还美呢，直接回了我妈这儿，进门就跟我妈炫耀，姥姥我哮喘咋着，得了大红花啊还是咋着，这么值得高兴吗？哦对了，我还特意问了下用不用忌口，好多家人反复提醒我，大白说倒是不用，正常吃喝，只要吃喝不过敏就不影响他这个咳嗽。后面半天我也没干啥，一直翻资料看那个副作用，越看越不敢吃啊。晚上吃完饭我愣是睡着了，7点半被我妈喊起来穿衣服走人。行了，今儿到这儿吧，明儿见。